Hello，大家好啊，欢迎来到老王 DIY。今天呢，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戴森吸尘器的维修啊。这种吸尘器经常出现的毛病就是一个是它这个电池出问题，再就是它这个吸尘器的这个舱盖这个挂钩会出问题，所以我用了一个橡皮筋儿，就勒上它，就代替这个舱盖的这个挂钩，这个也可以正常使用。这个电池要是没电了可就不行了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把电池拆下来，看看它是怎么回事。这下面呢有两个螺丝把它拆下来上面呢还有一个螺丝，在这个位置上，把这个3个螺丝拆下来以后呢，这个电池呢，就拿下来了。因为这个戴森吸尘器它是模块化的结构，所以这个每一块都可以拆解而且都互相关联、互相紧扣的一块卡一块。有的时候呢是一个挂钩，挂着下一个；有的时候是一个按钮，你看这个就是一个挂钩按钮，就把这个拆下来了。这个电池这里面还有一个螺丝，要想打开这个电池这个盒呢，就得把这个螺丝卸下来。这个电池盒呢是卡扣型，就这一个螺丝固定，就需要把这卡扣给它撬开就行了，就看到里面电池了。这个电池它用的是186503点几伏的这个电池一块，它是用了6块18650叠成这么一个电池。这个电池盒打开以后这个小东西是什么呢？是这个指示灯的这么一个塑料片，指示灯这块指示灯照明呢，它会把这个指示灯放大在两侧。这打开以后呢，我们先测量一下这个电池单元，看看是哪个单元有问题先测量一下。我们找着这个电池有问题的电池我们把它找到以后呢，把它拆下来。我们用一个电动工具上的这个电池，也是废旧的电池，用它呢，也是18650的，把这个好的换到那个上，那个坏的单元上就可以了。因为这个是电动工具上的电池，也是首先把它打开以后也是用表测量一下它这个哪个单元是好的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电池和这个电池是一模一样的，都是18650。我们用表测量一下呢，看看哪块电池工作正常，我们把它拆下来，换到那个上就可以了。
好，我们测量一下。啊，这个都没有问题。我们把它换上以后啊，把原来的封装贴好。贴好这个封装以后呢，我们就安装这个电池盒。安装电池盒之前呢，我们要把这个指示灯那个罩要放好，要把这个微动开关放好。这个微动开关是个长臂触电，通过一个接杆呢传到这个我们吸尘器的手柄上。因为这个开关是微动的，我们要把它一定要放稳放好，它的间隙非常小，弄得不好呢就不工作了。这个是指示灯啊，这个指示灯罩，把这个指示灯罩呢也把它安好。这个指示灯罩呢有一个螺丝，把它固定上。再看这个微动开关，弄得不好呢，它就会掉下来。有的时候安装几次都不成功。好，我们先把它安好，放上弹簧，放上这个弹簧，这个开关的弹簧，因为弹簧是这个加长杆接杆套到这个微动开关上，它就是这么个结构。好，我们把它安装好。这样呢，我们把电池啊放到主机上。放到主机上呢，这个时候它还不能工作，因为它这个触点呢是有几个方向控制。不把这个外壳固定上，它这个触点是不起作用的，也就是说这个吸尘器是不能工作的。把这个弹簧压在里边。对，就压到这个这个滑扣的里面。把这个吸尘器的外壳装上以后，它就起作用了。它这个结构都是模块化的啊，所以呢是一环扣一环的。我们安装的时候呢，也要注意到这一点。好，把这些螺丝都接好，最后把这个后盖固定上。好，没问题了。今天就到这儿吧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